大家好，这期接着来讲五胡乱华。本期主要来讲在八王之乱期间匈奴人刘渊建国的故事。刘渊当年趁乱从邺城溜回匈奴后，一统匈奴五部，自称大单于。304年，趁八王内乱期间，刘渊在左国城南郊筑坛社稷，自立为王。刘渊说，我们拥兵10余万，皆能以一敌尽十，挥师攻进，必将摧枯拉朽。然而汉人统治天下的时间长久，进士虽可灭，但百姓必定不服。于是刘渊以自己是汉朝刘氏的外甥，自称汉王，国号大汉，追尊刘禅为孝怀皇帝。并州刺史司马腾得知刘渊公然造反，于是派遣将军聂玄讨伐刘渊。为了方便讲述，胡人也好，汉人也好，他们建立的政权国号是什么，就称他们的部队为什么军。聂玄的部队与汉军在大陵附近展开激战，并州边军的战斗力虽然不弱，但确实敌不过气势正盛的匈奴人，聂玄在这里大败而归。司马腾得知聂玄兵败后非常恐惧，他直接率领兵州的20000多户向东逃往了山东。看来这是一场规模并不小的战斗。为了维持军队，司马腾到山东后到处劫掠。司马腾逃后，刘渊乘胜进军，派遣建武将军刘曜等人攻入兵州。汉军一连攻下了中都、屯留、长子、炫市等地，西河及上党大部分地区都被刘渊占领。洛阳这个时候正被司马颙的大将张方控制。张方在洛阳抢完后，此时正准备胁迫皇帝和文武百官迁都长安，朝廷也没有余力来管这些造反的势力。另外在这一年，李雄攻下了成都，自立为王。司马腾跑到山东后，向鲜卑所头部请求援助，想借鲜卑铁骑的力量夺回兵州。据《魏书》记载，所头部鲜卑分为东、中、西三部，东部首领拓跋禄官居住在上谷以北，中部首领拓跋伊乙驻扎在代郡之北，西部首领拓跋伊卢居住在定襄盛乐，三部骑兵总计超过40万。这也是今后南北朝北魏的先祖，80多年后北魏建立，这三位首领都被追尊皇帝的谥号。中部首领拓跋伊乙非常信任辅相魏操，魏操是汉人，曾跟随魏冠，他投靠拓跋伊乙后，一直主张鲜卑人辅佐晋朝。在魏操的劝说下，拓跋伊乙亲率本部10多万铁骑出征，去帮助司马腾征讨刘渊的部队。司马腾估计心想，这不是诚心来帮我，你们是来炫耀武力的，事先说好差旅费可不能报销。所谓在绝对力量的面前，任何技巧都形同虚设。没有意外，10余万铁骑所过之处，无不望风而逃。刘渊在上党和西河两郡的部队被悉数击败，拓跋伊乙与司马腾一路杀到了西河郡的汾河，汉军被迫退回了离石。司马腾借鲜卑的力量夺回了大面积的地盘。战后拓跋伊乙与司马腾在汾河东岸结盟，并积石为亭，树立碑文来记载此次军事行动。事后拓跋伊乙领兵返回，与晋朝百姓秋毫无犯。汉人有使者闻之，前往归附者众多。第二年，刘渊展开反击，亲征司马腾。司马腾见汉军来势汹汹，于是再次向拓跋伊乙请求援助。拓跋伊乙也确实给脸，收到信后亲率人马再次前来支援。炫耀武力一次就够了，估计他也看出来司马腾是个穷鬼，这次只带了数千骑兵。汉人步兵配合鲜卑骑兵，发挥出了强大的战斗力，号称能以一敌十的匈奴人完全不是对手。刘渊的部将齐母屯被当场斩杀，汉军四散奔逃。刘渊见败局已定，不敢再回到大本营，直接一口气向南逃到了蒲子。事后西晋朝廷为了感念拓跋伊乙的功劳，正式授予他大单于的称号，并赐予金印子绶。说到朝廷，这个时候司马腾的老哥司马越正与长安的司马颙打得不可开交。数月后，司马腾见匈奴人的战斗力好像也就那样，于是主动出击，派遣司马昱、周良、石仙等人讨伐刘渊，大军开往汾城。刘渊得知后
太武牙将军刘钦等人领军迎击。事实证明，没有了鲜卑人的相助，晋军真的就不是匈奴人的对手。司马昱等人与刘钦前后交战了四次，四战皆败，晋军最终落了个惨败而归。也不知道晋朝的军队是哪里出现了问题，在战场上硬拼就是打不过。刘渊战胜后，把目标瞄准了肥沃的河东之地，司马腾龟缩不出，长安和洛阳激战正酣，河东诸县孤立无援。汉军攻入河东后，没有受到多少有效抵抗，平阳和蒲坂等地被轻易攻陷，随后河东各县也都悉数臣服，尽归于汉。此时刘渊的大本营离石发生了严重的饥荒，刘渊内部忙于迁徙解决温饱，没有心思再征讨司马腾。刘渊让其太尉刘宏留守离石，其子刘聪驻扎在河东。刘渊亲自带队向东，再次攻入上党等地，抢了那里的存粮，迁住于黎亭。一年后，司马越取得了八王之乱的最终胜利，其弟司马腾被封为东燕王，并晋升为车骑将军，朝廷把邺城封给他作为封地。在司马越与司马颙的交战中，刘琨表现勇猛，数次立功，此时被任命为兵州刺史，接替司马腾。刘琨至上党时，司马腾也从井陉到东下，当时兵州饥荒蔓延，当地官吏百姓有一万多人都随司马腾前往冀州找饭吃，他们被称为乞活，这也就是活跃在五胡十六国期间乞活军的由来。兵州长期的战乱加上饥荒，留在当地的百姓不足两万户，到处都是强盗悍匪，以至于道路阻塞。刘琨本部只有1000余人，沿路又新招募了500兵士。刘琨带着约2000人的军队，一路转战向前，进入了鱼龙混杂的兵州。刘渊得知刘琨入境后，派大将军刘景去半路截杀。刘琨在这里着实狠狠地打脸了司马腾，用2000人的部队，还有一部分新兵，就把刘渊的大将军给击败了。刘琨进入晋阳后，映入眼帘的是一片萧条，官府房舍悉数焚毁，饿殍遍地。刘琨无可奈何，只能安抚慰劳，稍微聚集了一些流民，而后恢复生产。随祖逖闻鸡起舞的刘琨，他的故事今后还会再讲，下面还要引出另外一位传奇人物。一年后，吉桑是公师藩的旧部，公师藩死后，吉桑此时又聚集了1000多人，他自称大将军，在冀州各郡县抢劫掠夺，手上有1000人，就敢自称三公之上的大将军，可想而知晋朝当时对地方的掌控已经弱到了何种程度。由于公师藩是当年成都王司马颖的旧部，吉桑他们于是声称要为司马颖报仇，从而吸引司马颖的旧部归附，人越来越多。之前节目讲到过，当年司马颖与司马腾是仇敌，吉桑的首要目标便是邺城的司马腾。传奇人物不是指吉桑，而是他的部下石勒。石勒是16国之一，后赵的开国皇帝，此时他在吉桑军中任职讨虏将军。石勒的起点很低，早年被当作奴隶到处贩卖，后来结识了吉桑，据说石勒这个名字也是吉桑给他取的。吉桑扩充人马后，直接去攻打邺城。司马腾十分小觑吉桑，他对众人说，我在兵州7年，胡人围城都无法战胜我，吉桑那个小贼能拿我怎么样。邺城当年被王浚攻破洗劫后，又经过了长期战乱，城中并不富裕，而司马腾用度却很奢侈，对部下又很吝啬。等到吉桑等人围攻邺城时，司马腾就赐给将士每人几升米、1丈左右的布帛，让他们卖命。将士们表示，东西我们收了，你爱死不死，全都消极应战。石勒所部作为攻城先锋，身先士卒，邺城守军连连败退。司马腾见大势已去，于是弃城而逃。吉桑等人早就料到他会跑，于是让李丰准备好截击。最终司马腾被李丰追上，当场砍死。吉桑估计是打着为司马颖报仇的旗号，吸引了不少司马颖的旧部。他进入邺城后，干了一件让人万万没想到的事，他把司马颖的棺材给挖了出来，然后装到车上随军行进。他在邺城每做一件事，都要先向司马颖的棺材报告，祷告一番后才去办理。
这一看就不是什么正经人，报告的是大多都是抢哪家的妞，挖哪家的坟。最终邺城被洗劫一空，吉桑在城内杀死了一万多居民百姓。最后又一把火焚烧了邺城王宫，大火连烧十天都不熄灭，邺城也沦为一片废墟。吉桑这个汉人败类，你造反都可以理解，屠杀同族百姓却是为何？当时驻扎在涝陵的幽州刺史石仙奋起讨伐吉桑。幽州刺史为何驻扎在山东？估计是割据一方的王俊让他滚远点。石仙拉拢了起活军的首领田音，田音率领五万起活军前来帮助石仙。吉桑拖着司马颖的棺材，自信心爆棚，管你有多少人不服就是干。吉桑率军前往涝陵，派石勒为先锋去攻打石仙。石仙表示，你姓石我也姓石，有何惧哉？结果还没等田音率领的人抵达，石仙就在涝陵被石勒给弄死了。田音的五万大军抵达后，石勒无所畏惧，记载他迎面逆战又大败了田音，犹如战神下凡。忘记说了，石勒不是汉人，是羯族，本名贝勒或福勒。吉桑所部越战越勇，在冀州祸害的差不多后，准备在延津渡过黄河，而后向南继续侵袭兖州。没冲入清徐二州，可能是老百姓不够分，后面有一伙比吉桑他们还猛的反贼将在清徐起事。太傅司马越十分震惊，派将军王赞去协助兖州刺史苟熙讨伐吉桑。苟熙是很有军事才能的，吉桑当年的老大公师藩就是被苟熙干掉的。吉桑高呼一声弄死苟熙，为老大报仇，便把最能打的石勒派上去与苟熙交战。这二人可谓是旗鼓相当，双方沿黄河两岸转战数百里，数月间大小决战三十多次，互有胜负，谁也拿不下谁。最终两军陷入了僵持，司马越见两军相持不下，于是从许昌亲自带队到官渡驻扎，以声援苟熙。司马越也就代表朝廷，王朝再弱，至少在叛军的心中还是会下意识产生敬畏之心。苟熙于是借势派单骑到吉桑的军中，向他们陈述俘获什么忠君爱国、贼子必除之类的大道理，天天祸乱他们的军心。在一波又一波的精神攻击下，吉桑的部众逐渐士气溃散。苟熙抓住机会，在东武阳附近发起了总攻，吉桑与石勒无法抵挡，被连破九垒，兵卒战死者高达万余人。最终吉桑所部全线崩溃，四散而逃。吉桑与石勒各自奔命，吉桑带着司马颖的棺材向东逃亡，石勒则往西边逃去。吉桑这伙反贼不得人心，败落之际被群起而攻之，石勒等人一路狼狈逃窜，人越跑越少。冀州刺史丁绍得知叛军败逃而来，于是率兵截击。石勒在勇带着一帮残兵也无力回天，在赤桥被丁绍杀得大败。石勒带着剩余人马一头扎进了刘渊的地盘。吉桑最终向东逃到了涝陵。不得不说，吉桑对司马颖的棺材是真的有一股执念，流亡之际还拖着这口棺材没有抛弃。起活流民田兰、博胜等为了给雇主司马腾报仇，他们带人冲进涝陵将吉桑斩首泄愤。起活军对司马颖没什么情感，田兰等人直呼晦气，他们把司马颖的棺材给扔进了一口故井。后来有感念司马颖的人又把棺材捞出来给重新安葬了。石勒跑到滨州后有心归顺汉王刘渊，但如今自己这副熊样未必能受待见。当时胡人首领张北都、冯墨突等人有部众几千人，他们在上党设置军垒，自成一股势力，到处劫掠。石勒准备拉他们当跳板，先去投靠了这群土匪。石勒劝说张北都等人应尽早归降刘渊，否则迟早会被消灭，众首领听从了他的建议。十月，张北都等人随石勒投归汉王，刘渊非常高兴，封张北都为亲汉王，任石勒为辅汉将军，并封平晋王，让石勒统帅他们的部众。当时还有一股让刘渊非常想拉拢的势力，乌桓人张福力度有两千部众，在乐平险要之地设有军垒，刘渊多次去招募都没有成功。石勒自告奋勇请求完成这项任务，
他先假装在刘渊那里犯了罪，而后跑出去投奔张福利度。张福利度很高兴，也早已听闻过他的名号，欣然接受了石勒，并与之结拜为兄弟。石勒为了树立威望，就经常带着众首领们出去抢劫。张福利度不敢抢的人，我石勒来抢；张福利度杀不了的人，我石勒来杀。他带领张的部下四处掠夺，所向无敌，未有败绩，下属们都非常敬佩他。不久后，石勒在乐平贼窝的威望便超过了张福利度。张福利度和石勒有点像《水浒传》里的晁盖和宋江，众首领大部分都成了老二的小跟班。石勒见时机成熟，于是在一次聚会上直接绑了张福利度。石勒对众人说，我与张福利度谁能够成为首领，众人都推举石勒。石勒于是放了张福利度，随后率众投归于汉。刘渊非常赞赏石勒，把张福利度的部众也都交给石勒指挥。按接后的剧情来看，饥荒过后，刘渊率军返回了蒲子，接后双方在上党地区还会有一场大战。朝廷这边，司马越与苟晞的关系非常亲近，司马越经常带苟晞进入后堂，并与之结为兄弟。苟晞为人正直，执法严明，在军事上又树立战功，保境安民，兖州百姓都非常爱戴他。范涛对司马越说，兖州地处险要，魏武帝当年就是从这创业。苟晞向来有大志向，不会久为臣下，应尽早做打算，可以给他加官进爵，而后把他调往青州。司马越赞同，于是自领兖州刺史的职位，提升苟晞为征东大将军，封东平郡公，兼青州刺史，开府仪同三司，并授予符节。苟晞知道司马越这是在猜忌自己，从此便与司马越产生了嫌隙。东莱人王弥曾有造反前科，且能文能武，他此时又聚集起部众，自称征东大将军，劫掠于清徐二州，并杀害了两个太守。司马越与苟晞的关系逐步恶化，他没有直接让苟晞去评判，而是派居县出任东莱太守，让居县领兵前去讨伐王弥。但居县在战场上不敌，被王弥击杀。从此王弥越来越嚣张，而后冲进了苟晞的地盘。苟晞当即领兵迎击，晋书记载为大破之。王弥好不容易凑起来的一点造反家底，被苟晞一战给几乎打光了。最终王弥带着少量人马狼狈逃走。王弥逃走后，造反之心不死。第二年，王弥收集残部，扩充人马，做好充足准备后再度起兵。原文记载众负大振。苟晞在青州时还是按当年兖州那套标准严格执法，以至于盗匪横行的青州每天都有人执行死刑。青州人当时称他为屠伯。被处死的那些人的亲属当然怨恨苟晞，估计很多人都跑去投靠了王弥。王弥并不是一个纯粹的土匪恶霸，他也是个有文化的流氓。苟晞再次领兵攻打王弥，但一连交战多次都无法攻克，最后苟晞只能退守自保。苟晞都不能击败王弥，王弥的声势也越来越大。不久后，王弥便拥兵数万，他没有跟苟晞死磕，而是开始向西席卷。泰山、鲁国、乔、梁、陈、汝南、颍川、襄城诸郡都被袭击。王弥一路击杀了诸多郡守长官，截取了大量财物粮食，大遍中原无敌手，朝廷不能制止。眼看王弥即将进逼许昌，司马越赶紧举家搬到了兖州的鄄城。司马越跑后，王弥不费吹灰之力就攻破许昌，而后王弥打开府库取出武器，实力再次大增。一个月后，王弥整顿兵马，直取首都洛阳，要把司马家的老底彻底掀翻。叛军势大，朝廷四处求援，然而各方太守要么自身难保，要么割据一方，天下已经没有多少人再诚心奉诏。司马越派王斌率领甲士五千人入京保卫。凉州刺史张轨在平定鲜卑若罗拔能的叛乱后，俘虏十余万人，雄霸一方，兵强马壮。张轨是十六国之一钱粮的奠基者，他此时完全有实力割据，但张轨终其一生都未尽效忠，没有僭越之举。张轨得知洛阳告急，派都护北宫纯带领凉州军马前来支援。
王弥抵达洛阳境内后，城外官兵集中在伊水之北设阵抵挡，王弥直接渡河强攻，晋军抵挡不住，大败而逃。随后王弥继续率军进逼洛阳，洛阳收到兵败的消息后极为惊恐，当即关闭所有城门，坚守不出。朝廷以司徒王衍督领诸军抵挡王弥，王弥在洛阳西南角的金阳门外筑起了大营。北宫淳进入洛阳后，向王衍申请陷阵破敌，王衍应允，北宫淳只带了100多名凉州勇士发动了突袭。不得不说，凉州军是真的勇，北宫淳100多人冲进去后大杀四方，王弥军拿他们毫无办法，以至于阵脚大乱。最终王弥害怕城中禁军趁乱袭击，选择弃营向东撤走。临走前，王弥还不忘专门跑到东边的建春门放了一把火。晋朝王师站在正义的制高点，手握正规军，有什么理由总是打不过这群刚组织起来的叛军呢？总感觉他们缺乏一股狠劲，将领们都贪生怕死。王弥撤退后驻扎在洛阳以东的七里涧，王衍乘胜进击，出兵攻打王弥。北宫淳以及他的凉州军是否参战没有说，按理应该也是随军出击了。面对士气高涨的王师，王弥在这里再次大败。最终王弥与少数人马北渡黄河逃走。王弥沿着指关行跑到平阳郊区后，刘渊派御史大夫迎接，向王弥传达刘渊的旨意，说我将亲自去将军的府地擦拭坐席，清洗酒爵，真心诚意地对待将军。王弥深表感激，于是归顺了刘渊。随后北宫淳也带兵渡过黄河，跑到了河东刘渊的地盘，应该是一路追击王弥而来。当时驻扎在河东之地的是刘渊的四子刘聪，刘聪表示犯我，给我揍他。结果北宫淳又在河东把刘聪给暴揍了一顿，而后返回凉州向张轨复命。刘聪打不过也没办法，犯了就犯了吧。对于凉州军的骁勇善战，当时京师有歌谣唱道：凉州大马横行天下，凉州赤条寇贼枭，赤条翩翩不杀人。朝廷为了感激张轨的援助，于是晋封他为西平郡公，但张轨推辞没有接受。当时天下已乱，各方诸侯都不再听从朝廷的使命，而张轨一直派遣使者朝贡，一年四季从不废止。朝廷多次嘉奖张轨，一再降诏慰劳。张轨并不是装模作样收买人心，后世史学家们对其评价也颇高。同年，刘渊派两位刚收的大将石勒和王弥进犯冀州，兵锋直指邺城。邺城守将何玉得知是这二人带兵，早已闻风丧胆，提前弃城逃跑。十月，刘渊正式登基称帝，设置百官，改年永凤，一年后迁都到了平阳。随着匈奴汉国的崛起，西晋的灭亡也提上了日程。那么本期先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